在今天，朱雀3號一子級完成回收，首次實現我國的陸地火箭回收。2026年8月19日7時35分，朱雀3號遙2運載火箭從工豐商業航天創新試驗區點火升空，2級繼續向太空飛行，把鴻鵠03星衛星送入預定軌道。隨後僅幾分鐘以後，一子級重新調整姿態，高速衝回大氣層，利用山格舵控制方向，發動機再次點火減速，最後展開着陸腿，重新豎着站在了陸地回收場上。7時41分，一子級成功着陸。這是我國第一次成功完成重複使用運載火箭一子級着陸腿方式陸地可控回收。我國重複使用火箭技術取得重大突破，這是不是意味着我們擁有了自己的獵鷹9號？這期視頻我就來把朱雀3號和獵鷹9號放在一起，好好對比一下。我們不添加任何情感，只進行直觀的數据对比。如果把今天的朱雀3號和 SpaceX 的獵鷹9號擺在一起，你會發現兩台火箭甚至有一種非常明顯的同類感。獵鷹9號高約70米，直徑為 3.7 米；朱雀3號為 66.1 米，直徑達到了 4.5 米。兩者都是2級液體運載火箭，而且更加巧合的是，兩者一級下面都有9台發動機。獵鷹9使用9台 Merlin 發動機，朱雀3號則使用9台國產的天闕12液氧甲烷發動機。朱雀3號起飛質量大約560噸，起飛推力7542千牛；獵鷹9的起飛質量約549噸。從最基礎的體量上看，它們本身就是非常接近的2個級別。而當一級完成任務以後，兩者的回收思路也極其相似。2級繼續向太空加速，一級則開始返回地球。火箭上安裝的山格舵負責在高速下降過程中修正姿態和軌跡，發動機重新點火進行動力減速，最後來到地面附近，進一步降低速度，展開着陸腿，讓幾十米高的一級火箭重新豎着站在地球上。它們代表的都是一種非常現實的可重複使用路線，最貴、發動機最多的一子級回來繼續用。但它們的第一個區別是燃料。獵鷹9號的發動機使用的是液氧加 RP-1 航天煤油，而朱雀3號使用的是液氧加甲烷。這裡就開始出現星艦的影子了，因為星艦上的 Raptor 發動機同樣燒的是液氧甲烷。煤油燃燒雖然成熟、密度高、性能不錯，但反复工作以後更容易產生積碳和焦化殘留，那維護成本和周轉時間就會慢慢變成一個巨大問題。甲烷燃燒相對更加乾淨，這就是為什麼朱雀3號從一開始就選擇液氧甲烷。第二個地方，朱雀3號和星艦一樣選擇了不鏽鋼。獵鷹9號的艦體主要採用鋁鋰合金，而朱雀3號的主體材料和更先進的星艦同樣是不鏽鋼路線。因為對於可重複使用火箭來說，已經不能只看材料夠不夠輕，還得看能不能批量生產，經歷一次載入加熱以後還能不能繼續使用。朱雀3號建立了高強度不鏽鋼薄壁柱箱和激光焊接體系，柱箱制造成本明顯下降，生產周期也會縮短。所以朱雀3號真正吸收的並不只是獵鷹9可以把一級飛回來，它還直接採用了很多新一代可重複使用火箭正在發展的思路，甲烷、不鏽鋼以及低成本制造，為高頻複用設計。單看這2點，它已經站在了獵鷹9號和星艦2代火箭之間。那麼問題來了，它是不是已經追上獵鷹9了？從火箭的技術架構上來看，確實已經非常接近。但是如果比工程成熟度，現在還不能說完全一樣。原因只有一個，獵鷹9已經把回收變成了複用，然後又把複用變成了日常。2015年，獵鷹9第一次完成軌道級一級陸地垂直着陸。到了2026年，獵鷹9號已經實施了超過570次一級助推器回收，單枚一級重複飛行與回收完成了恐怖的36次。而今天的朱雀3號剛剛跨過第一次成功陸地回收，接下來還有回收後檢查、再次發射、再次回收、連續複用，以及最重要的，複用以後到底能不能真的把成本和發射周期壓下来。所以更準確的說法應該是，朱雀3號已經基本進入了獵鷹9所在的技術路線，
下一步就是把獵鷹9已經證明過的高頻重複使用真正做出來。因為再往前看，獵鷹9本身其實也不是終點。SpaceX 已經在做另外一件更加瘋狂的事情——星艦。SpaceX 給星艦設定的最終目標是整套系統完全重複使用，最下面的一級回來，上面的飛船也要回來。這就和朱雀3號、獵鷹9出現了最本質的區別，一級加二級全部重複使用，而且星艦的體量完全進入另一個級別。僅僅 Super Heavy 一級底部就裝有33台 Raptor 液氧甲烷發動機，獵鷹9和朱雀3號都是9台。這已經是一套真正為了大規模運輸衛星、月球任務、深空飛行，甚至未來火星運輸設計的超重型運輸系統。但今天我們自己的火箭朱雀3號也終於真正完成了從太空邊緣回來，重新站在地面上。當然，第一次回來只是開始。未來有一天，當我們再次打開直播，看到的發射畫面下面寫着本次任務一級已執行過第10次甚至20次飛行，那個時候火箭回收可能再也不會成為新聞，而我們第一次創造的奇蹟也在未來變成了最基礎的日常。